试验推行的无车星期天活动呢，下个月告一段落之后将获得延长，不过活动会暂停两个月，在十月重新推出。暂停期间，市区重建局也将对计划进行检讨。无论是骑脚踏车、慢跑，或是沉浸在现场的气氛，大批民众今早涌入市政区，参与第五个无车星期天活动。国家发展部长黄循财出席活动时表示，从出席率和人民的反应，反映出试验活动的成功。The qualitative feedback that we've received from all the participants, myself, URA, the various organizations that have chipped in, Active SG, NAC, Sport SG, I think the feedback has been tremendous and very positive. 下一轮的无车星期天活动将继续在市政区举行，并可能持续半年或以上。市建局将在检讨过程中探讨是否修改被关闭的路线，以及如何吸引更多人参与。而计划是否会永久性执行还有待观察。对于金融管理局放宽汽车贷款限制，有人认为这跟我国减少车辆的愿景是背道而驰。不过黄循财相信，目前的贷款制度是可持续的，将不会远离我国减少车辆的广泛愿景。至于公共停车场收费的调整，部长指出，过去十四年没有任何调整，当局提出调整收费是要跟得上通货膨胀和成本上升。